上河西台湾同乡联谊会举办中华文化与文学的讲座，邀请风水专家、前上河西台湾同乡联谊会会长梁文祥介绍纪年如何逢凶化吉，以及女作家张纯英以从中国经典文学看人生为主题进行演讲，让侨胞享受一场文化飨宴。由圣荷西台湾同乡联谊会主办，国际节人会矽谷分会、加州台大校友会协办的中华文化与文学讲座，在金山湾区侨教中心举行。包括驻旧金山办事处处长马中林、海外华文女作家协会第十届会长吴玲瑶等100多人共襄盛举。我们非常荣幸的请到我们主讲者之一，是我们圣荷西台湾同乡联谊会的前会长、现任顾问，我们湾区的风水大师梁文祥梁大师。在马中林处长简短致辞之后，梁文祥以中国道统宗龛余穴解说今年如何逢凶化吉。他表示，风水是一门科学，像是犯太岁、冲煞都是所谓的凶，但也有化解方式。另一场讲座主讲人则是2001年以散文集《情物天地宽》荣获侨联总会华文著述奖散文类第一名的女作家张纯英。张纯英以从中国经典文学看人生为主题，讲述自己对《红楼梦》以及《金瓶梅》的研究。曹雪芹给他们每一个女主角呢一种特别的香气啊，这个香气并不是靠外在的擦香水和涂脂抹粉造成的，而是他们的人格的内质。第二个我要讲的是西门庆和贾宝玉的情色本相啊，人生自是有情痴。在第一部分《红楼女儿香》，张纯英探讨书中人物因为不同的人品和个性而发展出不同的人生际遇。第二部分《人生自是有情痴》，张纯英透过英国诗人道森代表诗作《希娜拉》，探究西门庆与贾宝玉大千情路上的交叠，窥探人性普世性。这场演讲历时3个小时，让参与者享受一场丰富的文化飨宴。台湾红电视黄本初、美国圣荷西采访报道。